家好。我第一次来罗马尼亚，我是坐前后是21个小时的飞机，我来这边只有6个小时，我等一下还有4个小时我就回北京拍戏了，所以在这边那个佟部长打电话来，你一定要到。可想而知，这个罗马尼亚的中国电影节是多么的重要。我拍电影拍了53年，也看电影学电影，电影让我认识了世界，让我认识了世界的文化。我相信今天在贵国的中国电影节，以后在我们中国的罗马尼亚电影节，一定会让我们跟两国的人民，大家会认识对方的饮食习惯文化。希望这样子的电影节年年办下去。也在这边谢谢所有罗马尼亚的观众、中国观众支持我这么多年。希望这一届的中国电影节圆满成功，也谢谢大家喜欢我的电影，也喜欢张子怡小姐的电影。我今天穿的你们服装好看吗？好看。Both the promos, both the Romanesque.